我在经历着每个留学生都在经历的孤独，像天鹅在海德公园，他们不会梦见它，他们梦见的是拥挤的人海，长风吹过的通道口，烧过的一路奔波。我愿把一切献给你，晨昏、日落、星河。Falling in love with you was the easiest thing I've ever done. Falling in love with you is very fucking romantic. 即使我以为自己的感情已经干涸得无法继续，也总会有一个时刻，一样东西能拨动心灵深处的弦。我们毕竟不是生来就享受孤独的。所以我在这里留了下来，夜晚举着麦芽汁，酒花沿着 baby 咕嘟冒泡，当我在读到成年以后这样的句子，我觉得这句话就在明天。嘿，如果在路上碰见，记得一定要面带微笑，那就出发吧，去建立一座岛屿，在广袤风景中独自沉浸在镜头世界里，感受人的渺小和时间的流逝。